人是独立存在的个体，然而人的思想并不是，人的思想是由所处环境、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而随时发生变化的。其实每个人都处于一个或几个超级强大的关系网，包括陌生人。因此你的思想或是对方的思想直接影响到你们的相处模式以及事情的发展趋势。是的，鬼谷子的识人不是让你认识他人的面貌，而是人心。识人心办大事，识人心交挚友。鬼谷子教你识人三大招：分分钟识人心，九品看人品最实用。这里是国学论坛，分享国学感悟，欢迎订阅。反情识人术心法，正话反说，求情得心。理论：微排其所言而白反之，以求其实，实得其旨。我们先讲一个战国策里的故事。有一次，公孙衍想算计一下张仪，但是他却打算给张仪送一份大礼。公孙衍去找老板魏王说：老板，我有个小建议，要不这样，您把魏王禅让给张仪，这样您就成为像尧舜那样的圣贤了，名留青史。魏王一听，有点道理，但是还是有点舍不得王位。公孙衍接着说：您这禅让其实是演戏，表面上给张仪，但其实是试探一下张仪对您的忠诚，如果他对您的忠心的，就一定不会接受。魏王一听，这是一石二鸟之计，于是也就没有拒绝。接着公孙衍就把大礼送给张仪了，他对张仪说：兄弟，我觉得以您的能力当个魏王是没问题的，这不，我跟老板说好了，让他把魏王的王位禅让给你，您说好不好啊？张仪一听高兴坏了，居然还会有这等好事，于是兴高采烈地答应了。结果公孙衍如实禀告给了魏王，老板听后很生气，想不到张仪居然是这等人，于是就把张仪驱逐了。这就是一场战国的闹剧，公孙衍正是用反情识人术去了解了张仪的真实想法，最终算计了对手。什么是反情识人术？其实就是说反话，用反问，进而通过对方的言行举止进行解读对方的真实心理。这是个我们在生活中经常遇到的谋略，比如有人经常会说反话，还有人特别擅长反问，表面上是在说话交流，其实就是在下套设局。比如职场上很多搬弄是非的人，喜欢反问你对另一个同事的看法，通过这个方法了解你的想法。再比如有人故意跟你争论反驳，介意让你说出真实想法，这些其实都是常见的套路。遇到巨大变故时，能否保持镇定？当我们面临突发事件或者遭遇不幸的时候，保持镇定的态度和行为可以让我们更好地应对和解决问题。然而更重要的是，这样的情况下我们的内心和本性也会被暴露出来。在生活中我们经常会遇到各种各样的挑战和困难，有些人会因为遇到一些小事而情绪失控，表现出暴躁易怒的行为，而有些人则能够保持冷静沉着思考问题，并做出正确的决策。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看清一个人的本性。当我们面对巨大变故时，如丧偶、失业、病痛等，这些事情会对我们产生极大的影响，有些人会被打倒，陷入绝望和无助的状态，而有些人则能够在这样的情况下保持镇定，从容应对。这时我们可以看出一个人的内心承受能力和情绪管理能力。在工作中遇到困难和挑战也是常有的事情，有些人会因为遇到一点小问题就慌了神，表现出不专业不成熟的行为，而有些人则能够保持冷静思考问题并迅速解决。这时我们可以看出一个人的职业素养和应变能力，因此保持镇定在重要时刻是非常必要的。它不仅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应对困难，还能够反映出一个人的本性和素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和工作中，我们应该不断锻炼自己的内心强度和情绪管理能力，以便在面对挑战和变故时能够保持镇静应对。鬼谷子的识人术一直指导后人。汉朝时期选拔官吏之时所推行的制度为察举制，
察举制就是由当地德高望重的官员推荐品德和能力良好的人才给国家，让国家授予这个人官职，管理一方百姓。有一位官员负责审核地方推荐上来的人才。一天，这位官员命下属将地方推荐上来的人才都招来，弄了一大桌酒席招待了他们。在酒席上，这位官员频频敬酒，推荐上来的人才们一个个都非常有礼貌，各方面礼仪都做得很好。酒足饭饱之后，官员开始找地方有名的歌姬到府上演出。这个时候，因为人才们都喝得有点多了，所以面对歌姬们的表现，几个人为一伙儿的指指点点，觉得这个歌姬跳得好，那一个歌姬的面貌长得更佳。这个时候，只有其中一个人才面色还是青白色的，说明了他在酒席上喝得并不多，有克制。他欣赏着歌姬的表演，别人鼓掌的时候他也跟着鼓掌，但是和别的人才不一样的是，他从来不随便对跳舞的歌姬指指点点，也不随便评论他们的身段。这位官员把大家伙们的言行举止都看在眼里，对这一名清白面色的人才点了点头，觉得这个人才还不错。宴会结束了之后，大家拜别了官员，官员命小厮跟着这名清白色的人才。回家的路上，旁边有一名乞讨的妇人在清白面色人才走过之时，紧紧拉住他的衣服，卑微说道：这位官人，行行好吧，家里没饭吃了，能不能给点吃的？清白面色的人才一脸尴尬，回头看了看衣衫褴褛的妇人，又摸了摸衣袖的带子，说道：这位老人家，我身上也没多少，这几块坐车的铜板都给你了吧。于是就把身上仅剩的几块铜板放到了妇人的手上。清白面色的人才家住得比较远，本来要坐车回去的，没了铜板之后只能徒步走到半夜才到家里。后来官员将这名清白面色的人才推荐提拔，朝廷授予其官职。这名人才也不负众望，几十年来兢兢业业造福一方百姓。鬼谷子的识人术一直指导着后人们，从细节上可以看清一个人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一个值得信赖托付真情的人必定是个真实的人，他不会去伪装修饰些什么，看起来不美，因为美是一种修饰；看起来不恶，因为恶是一种伪装，为了美而修饰。老子说：信言不美，美言不信。美妙的言辞文章内容往往不真实，花言巧语不可信，为了恶而伪装。易顿曰：君子以远小人，不恶而言，君子不恶而言。并不假装严肃，恶声恶气而显得威严，使人敬畏，这是虚伪的。正如鬼谷子说的：貌者不美，又不恶，故至情脱焉。不要被虚伪的表象蒙蔽了，一个人看起来质朴自然，不为了美而修饰，不为了恶而伪装，这样的人才能托付实情，才是真正值得信赖的人。因为真实不仅是一种高贵的修养，更是最能打动人的技巧。所谓道法自然，平淡是真，平常心就是道。重之习之，反之复之，万事不失其辞，圣人所诱于智，是皆不疑。鬼谷子这句识人天规的重点即在于通过频繁的试探，压缩对方的回应时间，再利用趋利避害的人性弱点，进而找到其中破绽，从而探知对方真实想法，或者让对方自己和盘托出。审讯罪犯是这样，为人处事要想看透人心，迅速让别人对你说真话也是这样。总之，做人不能太老实，不要轻信对方的话语，要善于以对方的利益欲望需要为支点，同时运用灵活的话术来识人，来让对方说出真话。能做到这一点，我们做人就会少去许多祸患，做事就会少走许多弯路。这里是国学论坛，分享国学感悟，欢迎订阅。